你好，欢迎收看5月6号大花莲地方新闻，我是卢宇慧。花莲县议会召开了纾困措施专案会议，邀请到县府各局处首长和东大门的夜市摊商与县民们进行面对面的沟通。县议员李正文表示说，由于中央宣布扩大纾困措施，手续繁杂，许多民众搞不清楚状况，引发基层乡镇市公所公务人员还有民众怨声载道，希望县府能够协助县民们顺利申请作业流程。行政院长苏贞昌宣布扩大纾困方案，五保工作者可以领10000元。不过申请的作业相当繁杂，民众可以说是相当不了解如何进行办理，地方怨声载道。为此，花莲县议会并且在6号召开因应新冠状病毒肺炎疫情冲击，政府纾困以及振兴方案措施专案会议。召集人李正文表示，花莲县政府应该专设单一窗口，便民的方式让民众来申请，希望能够体恤大家来渡过难关。今天5月6号早上10点，我们在县议会的3楼召开一个针对这次疫情中央跟地方纾困振兴的一些方案的说明会，这样的一个专案会议，其实重点第一个针对中央现在陆陆续续在他们自己各网站还有在网络间这个散落的这样的一个资讯非常的凌乱，我们的老百姓真的是无从得取这样的非常明确的资料，所以有必要在这样的一个时间提供这样的一个平台，让我们的有问题的民众能够了解目前所有针对自身权益的这样的一个纾困的政策跟方案。那在地方也希望针对我们自己县府的部分跟我们县民的部分，我们自己提的这样的一个纾困计划能落实，协助我们自己地方，不管在观光、在文化、在教育、在学生、在这个我们的一般民众能够得到这个政策的一个注意。因此参与的这样会议的这个民众呢非常踊跃地提出问题，我们也希望透过这次的会议让我们中央各部会能够重视这些政策的没有考虑到的一些条件资格的这个民众，能够在这次的疫情也能够得到照顾。花莲县议会邀集东大门夜市摊商、县府观光处、农发处、教育处等局处首长列席，同时也向在场的民众一一说明。随后，花莲县政府也开设了纾困方案申请辅导窗口，供民众来咨询，期盼来协助大家度过这次难关。记者钟文华报道。